论一首，方五十九首，九法二首，论曰凡患口疮及齿，尽油、面、酒、酱、酸、醋、咸、腻、甘枣，菜后仍甚之，若不久甚，循手再发，发即难菜，强微根、脚蒿，为口疮之神药，人不知之。凡口中、面上息肉转大，以刀掘溃去脓血，即愈治口中疮。久不菜，入胸中并生疮，三年以上不菜者，方浓煎蔷薇根之，含之，又稍稍腌之，日三夜一，冬用根，夏用茎叶，又方绞蒿灰敷之，一宿之，二素菜，有之吐之，不得咽也。治口疮不歇方，牛膝生合根各三两，黄柏一两，上三味举，以绵果酒三升自一宿，微火煎一两沸，细细寒之，至膀胱热不已，口舌生疮，咽肿，生麻煎方，生麻玄参蔷薇根白皮射干各四两，大青黄柏各三两，蜜七合，上七味举，以水七升，煮取一升五合，去籽，下蜜更煎两沸，细细寒腌之，至口数生疮，连年不菜方。蔷薇根、黄芩、当归、桔梗、黄白莲属里根皮大黄芍药，续短黄柏葛根各一两，上十二味末之，以九服方寸比，日二服，亦可将水服之，至胃中克热，唇口干燥生疮方。茯苓、黄芩、甘草、大黄、蔷薇根各三十株，枳实、杏仁、黄连各二两，桂心半两，瓜蒌根十八株，上十味末之。食前将水服方寸比，日二，治口热生疮方。生麻三十株，黄连十八株，古今鹿宴用黄柏，上二味末之。绵果寒，腌之，亦可去之，治口疮方。蔷薇根皮四两，黄柏三两，生麻三两，生地黄五两，上四味举，以水七升，煮取三升，去籽含之，菜止，寒即吐，却更寒，治口中疮烂，痛不得食方。杏仁二十枚，甘草一寸，黄连六株，上三味末之。和绵果、杏仁大，含之，勿腌，日三夜一。蔷薇丸方治口疮，身体有热气肺裸。蔷薇根、黄芩属里根，当归、葛根、白莲、石龙蕊、千金亦作黄连、黄柏芍药，上十二味末之。蜜和服如五子食丸，日三服，治口稳疮方。以秋白皮及湿贴之三四度菜，又方取经年葵根玉服者弥加，稍作灰，即热敷之。又方以心吹犯了赠，即热以唇口相赠，唇上运之，二七下三两上，菜止。右方栀子、甘草各十八株，细心三十株，桂心十二株，川芎一两，上五味末之。蜜丸食后服七丸，日再服，菜止。右方川芎、白芷、橘皮、桂心、枣肉各一两半，上五味末之。以蜜合为丸，食后服十五丸，又含之，以菜为度，此方甚厌，治口肥疮方。熬燥上饭令焦，末敷之，治厌稳疮方。白杨枯枝铁上烧，取即热敷之。右方以木驴尾纳灰中，令热，取住两稳各二七遍，治口旁恶疮方。乱发灰固续灰黄连末干姜末上四味等分，和为散，以粉疮上，不过三遍，治口中疮，咽喉塞不利，口燥高方。
猪膏白蜜各一斤，黄连一两，上三味和煎去籽，脚令相得，寒如半枣，日四五，夜二治。热病口烂咽喉生疮，水浆不得入膏方。当归射干生麻各一两，附子半两，白蜜四两，上五味举，以猪汁四两先煎之，令成膏，下着地，勿令大热，纳猪药，微火煎令附子色黄，要成角去籽，纳蜜，附上火一两沸，令相得，置气中，令凝，取如杏仁大，含之，日四五遍，折胭脂，至湿芡，夹车搓开张不合方。一人以手指牵其仪，以剑推之，则复入矣。推当即出指，恐勿捏伤人指也。至湿芡夹车搓方，消蜡和水，敷之。湿芡夹车搓，久备第五锥，一日二七状，满三日未拆。酒气冲二百状，胸前喉下甲骨中，是一名气堂。右九足内踝上三寸丸碗中或三寸五分百状三抱，此三阴交穴也。至足口进不开方，以附子倒没纳管中，强开口，吹口中，至口中热干。甘草丸方：甘草人参半夏生姜乌梅肉各二两半，枣糕二两半，上六味末之。蜜丸如淡子大，玄寒腌之，日三，至口干方。羊脂若猪脂鸡子大，薄之纳半，生醋中，自一宿，嚼取之寒之，至口干除热下气方。石膏五合碎，蜜二升，上二味以水三升煮石膏，取二升，纳蜜，煮取二升，去籽，寒如枣核大，腌之尽，更寒之，至虚老口干方。麦门冬二两末，大枣三十枚肉，上二味，以蜜一升合，令熟五升米下，蒸之，任性服。右方羊脂如鸡子大，醇酒半升，枣七枚薄，合自七日，取枣食之。玉右方酸枣一升，酸石榴子五合，葛根三两，麦门冬四两，覆盆子三合，乌梅五合，甘草瓜蒌实各三两，上八味末之。以蜜丸寒如枣大，以润为度，五香丸至口即深臭，令香脂烦散气方。豆蔻丁香藿香零陵香青木香白芷桂心各一两，香附子二两，甘松香当归各半两，槟榔二枚，上十一味末之。蜜合丸常含一丸，如大豆，腌之，日三夜一，亦可常含，腌之，五日口香，十日体香，二七日衣背香，三七日下风人闻香，四七日洗手水落地香，五七日把他手一香，肾五心，下气去臭，治口气臭秽。常服含香丸方：丁香半两，甘草三两，细心桂心各一两半，川芎一两，上五味末之。蜜合临卧时，服二丸如淡子大。右方常以月旦日未出时，从东壁取布，七不回，面圆立，含水必七遍，口即美香。右方桂心甘草细心橘皮上四味等分，至下筛，以酒服一钱匕，菜纸。右方川芎白芷橘皮桂心各四两，枣肉八两，上五味末之。次纳枣肉，甘则加蜜，合丸如大豆，服食丸，食前食后常含之，或吞之，七日大香，至口中臭方，
桂心、古今露叶用细心、甘草各等分上二味末之。临卧以三指搓九服，二十日香。右方细心、豆蔻、寒之甚凉。右方属焦桂心各等分上二味末之。九服三指搓，煮口香去臭方。甘草三十株川芎，二十四株白芷，十八株上三味至下筛。以九服方寸比，日三服，三十日口香。右方松根白皮瓜子仁大枣上三味至下筛。以九服方寸比，日二，一百日一倍香。右方瓜子仁川芎本当归杜衡各六株，细心半两，防风二两，上七味至下筛。时候饮服方寸比，日三服，五日口香，十日身香，二十日肉香，三十日衣背香，五十日远闻香。一方加白芷十八株，右方橘皮二十株，桂心十八株，木兰皮一两，大枣二十枚，上四味至下筛。九服方寸比，日三，九服身香，亦可以枣肉丸之。服二十丸，如五子大，稍加至三十丸。一方有川芎十八株，右方浓煮细心之，含之酒，乃吐之。右方锦花水三升漱口，吐侧中，凉。右方香如一把，水一斗，煎取三升，稍稍含之。右方甜瓜子作末，蜜合，每日空心洗漱气，含一丸如枣核大，一夫尺。右方熬大豆，令焦，即热作卧取之含之，至七孔臭气，皆令香方。沉香五两，苯三两，白瓜瓣半升，丁香五合，甘草当归、川芎麝香各二两，上八味末之。蜜丸，时候服如小豆大五丸。日三，九服令举身皆香，至身体秀，令香方。白芷甘子皮各一两半，瓜子仁二两，本当归细心桂心各一两，上七味至下筛。九服方寸比，日三，五日口香，三七日身香。右方甘草松根皮甜瓜子大枣上四味各等分至下筛。时候服方寸比，日三，七日之，一百日大香。薰衣香方鸡骨尖香、零陵香、丁香、青桂皮、青木香、风香、郁金香各三两，熏露香、甲香、苏合香、甘松香各二两，沉水香五两，雀头香、藿香、白檀香、安息香、艾纳香各一两，麝香半两，上十八味末之。蜜二升半煮，肥枣四十枚，令烂熟，以手痛糯，令烂如粥，以生不搅去子，用合香，干湿如纳，捣五百杵，成丸。密封七日乃用之，以微火烧之，以盆水纳笼下，以杀火气，不耳，必有焦气也。右方沉香煎香各五两，雀头香、藿香、丁子香各一两，上五味至下筛。那麝香末半两，以粗罗汁淋熏衣食，蜜合用。右方兜楼婆香、熏露香、沉香、檀香、煎香、甘松香、零陵香、藿香各一两，丁香十八株、木许香二两，枣肉八两，上十一味粗下和枣肉总捣，凉加蜜合用之。湿香方沉香二斤七两，九株甘松、檀香、雀头香一座，藿香、甲香、丁香、零陵香、鸡骨尖香各三两，九株麝香二两，九株熏露香三两，六株上十味末之。欲用以蜜合，欲合歇，不中用。
右方沉香三两，零陵香、兼香、麝香各一两半，假香三株，熏露香、甘松香各六株，檀香三株，藿香、丁子香各半两，上十味。粗筛密合，用熏衣平盛，埋之酒印，加百合香通道俗用者方。沉水香五两，假香、丁子香、鸡骨香、兜楼婆香各二两，熏露香、白檀香、熟节香两，雀头香、苏合香、安息香、麝香、艳香各半两，上二十味末之。酒露令软，再素，酒气歇，以白蜜和纳瓷器中，蜡纸封，勿令泄，冬月开取用。大家一香方零陵香、藿香各四两，甘松香、茅香各三两，丁子香一两，苜蓿香二两，上六味各倒，加泽兰叶四两，粗下用之，极美。右方零陵香二两，藿香、甘松香、苜蓿香、白檀香、沉水香、兼香各一两，上七味合倒，加麝香半两，粗筛用如前法。右方藿香四两，丁香七枚，甘松香、麝香、沉香、兼香上六味粗筛，何为甘香矣？一、大家